九清，我带儿子来看你了，他5岁了，长得很像你。生生，你的脚又肿了，怀孩子太辛苦了，我们只生一个，等孩子出生，我就去做结扎。九清，宝宝还有2个月就出生了，我们给宝宝取个名字吧。如果是男孩，就叫怀瑾；女孩就叫怀瑜，取自怀瑾握鱼这个典故，寓意美好珍贵。生生，你都快生了，九清怎么还放任你一个人在家？他去给宝宝挣奶粉钱，下周开始休假，陪我待产。喂，小姐，大事不好了，詹家破产，老爷被人打伤了。什么？我马上回去。你好，你所拨打的九清，电话接电话呀。Sorry, the 生 subscriber 生 you dialed，你要是着急就先回国，留个信给我，我帮你交给九清。对，留信，你帮我交给九清，告诉他我处理完事情就回来。生生，你在哪儿？我现在就去找你！不要离开我，我不同意。九清怎么这么着急？我不是留了信说处理完事情就会回去吗？请问是赵小姐吗？这里是京达航空，附近前先生乘坐的凌迟366坠机了。小姐，你终于回来了！这是破产，老爷他跳楼了。九清，5年了，如果我当初先去找你再回国，你是不是就不会出事？哥，你去哪儿了？什么时候回来？再给小宝扫墓，马上回来。小姐，给你爸爸磕个头。妈妈，我看到活着的爸爸了，他在那儿。小姐，你看错了，爸爸那么爱我们，如果他活着，一定会来找我们的。妈妈，我真的看到活着的爸爸了，他跟墓碑上的爸爸一模一样。小姐，爸爸变成了星星，在天上守护我们。乖，给爸爸磕头。詹小姐，这块墓地你已经欠费半年了，再不交钱，我们只能将你丈夫的骨灰盒请出去了。李管事，麻烦您再宽限我几天，月底我就3天还不给钱，我们就将这块墓地申请法拍。一块墓地20万，分期就算了，还逾期，你是不是想白嫖？等我一发工资，我就支付。墓地贷款逾期，房租要缴，小姐的手术费还没有凑齐，今天一定要多推销几瓶酒，多挣点钱。男生，你听说了吗？至尊 VIP 来了个神秘权贵，出手阔绰，但特别难伺候。你不是缺钱，要不你去试试？好，我去碰碰运气。副总，你要找的人有消息了，资料发你手机上了。等到最后一眼，最后一遍，最后一天，男生，最后一天。这男生，九清，真的是你还活着？男生留下这封离婚协议书就走了，还打掉了孩子。他说很后悔嫁给你这种穷小子。不可能，他不可能抛弃我，更不可能打掉我们的宝宝。怎么，看到我活着，你很失望？不是的，你活着为什么不来找我？你是不是在怪我当初没等你就先回来了？
找你，我像见条狗一样求你别走。现在我明了，你的好日子彻底到头了。你是怨我当初先回国吗？我当时是迫不得已，我给你留了下。你这副惺惺作态的样子真让人恶心。这些年我对你只有恨，我日日都想将你加诸给我的痛苦千倍万倍的还给你。傅爷，这妞惹你生气了，我帮你教训教训她。你过来，倒酒。倒酒就要有倒酒的样子，跪下倒。就因为当初我没当面和他说一声就回国了，他就这么恨我，还任由别人羞辱我。怎么，你不想卖酒了？小姐的手术费没凑齐，还要交房租。傅爷，您瞧他，不过就是个陪酒的，咱要是不痛快了，想收拾他，办法多的是。您看现在，为了多卖瓶酒，我让他跪，他不照样得乖乖跪下？为了小姐的手术费，我什么都可以做。这贱骨头就是条摇尾乞怜的狗，这会儿跪着给我们倒酒，等会儿我让他跪着嘴对嘴喂我，他也得。够了！青青，我就知道你不会不管我。管你！你想多了，不是要卖酒，把这些酒全部喝了。我究竟是哪里对不起你，让你这么逼我？你有没有考虑过我？男生留下一封离婚协议就走了，还打掉了孩子，他很后悔嫁给你这种穷小子。考虑你有没有考虑过我们的孩子？什么？什么？你自己做过什么？你心知肚明。我当初不是故意先回国的，我家里是……守儿，你乖乖在家等我，我很快就回来。守儿，他活着这么多年就不来找我和孩子，原来是有了新欢。傅先生，你满意了吗？不打扰傅先生和新欢恩爱，再见。单南生，我让你走了吗？项目的事情再说，查一下战南生的住址。副总，战小姐就住在前面那个小区。查一下怎么回事。好的，副总。妈妈，我们今晚找不到地方，是不是就要睡桥洞了？不会的，我们先去找个旅店，等明天妈妈再去找房子。副总，房东把房子卖掉了，战小姐被赶出来了，10倍价格把房子买下来，让她住回去。真的，我们马上就住回去，谢谢你。小姐，新房主打电话说我们可以继续住了，走，我们回家。副总，您是战小姐的新房东，要不过去和她签一份新的租房合同？妈妈，我们这次回来还会被赶回去吗？不会了。新房东说，战小姐，我们是新房东，找你签新的租房合同。你可以走了。
房东竟然是傅景清，他如今有了新欢，还和我入股，说知道小锦存在，一定会抢走。不，绝对不行！妈妈，我为什么要躲起来？讨债的来了，你千万不能出声，知道了吗？好的，妈妈。男生，开门！怎么这么久不开门？房里藏男人了？傅先生，你已经有女朋友了，我的生活跟你无关。女朋友？柔儿吗？对，她就是女朋友。傅先生既然有女朋友了，那就快点签合同吧。这么晚了，传出花边新闻，有失体面。这么想跟我离开？房间真藏男人了？让开！妈妈，要他如今已有新人相伴，对我更是恨意难消，一定不能让他发现小锦。傅正清，我就是有男人了，你能有新欢，我就不能有新人。我都要看看你的野男人是谁！不要！让开！让开！等一下，你这么晚来找我，不就是想睡我吗？我跟你睡。你这副什么人都能睡的样子，真能讲！我先走。小姐，我娘又给你添麻烦了。我们之间不用说这个，当务之急是小锦的病不能再拖了。手术费你凑够了吗？手术费我再凑，一定会凑齐的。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你生病了？你这样子也不像生病。怎么，生意这么好，医院也有你相好的？跟你没有关系，让开！你怎么没有关系？当年受的痛，我10倍100倍的还你。我这就是为当年忏悔，别到处揽客卖肾。傅九清，你别把人想得那么龌龊，我只是来看病人。做好检查了，带你去酒店吃饭。对不起，经理。你又迟到了，下次再迟到就不用来了。对不起，经理。07年那一首定情，这就是他的女朋友。明明是我为何还要偏偏期待？柔儿，你先找位置坐。你业务真多。副总，请不要影响我工作。柔儿想听《昨日重现》，你唱给她听。让我给你新欢弹琴，傅九清，我究竟做了什么？你要这么羞辱我？你自己知道。别在这副可怜的样子骗我，他抛弃车祸重伤我，打断我们的孩子，他只有恨我。你老实给柔儿弹琴，不然我有的是办法让你失去工作。不用再羞辱我，早晚我都会离开这座城市，永远消失。身旁有新人心，我们没必要再见面。你不能离开。傅先生羞辱我还没羞辱够吗？柔儿还需要个保姆，得留下来做他的保姆。傅景清，为了羞辱我，你竟然逼我做你女朋友的保姆！你不是缺钱，100万，聘你做柔儿的保姆，不比你出去卖个强。
小姐，你手术费还差30。好，明天9点来福建交皮。你走吧，我不会让生生嫁给你这种穷困潦倒的废物。见不到他，我不走。不走？那你就跪在雨中等吧。抱歉，雨天堵车。你迟到了，你说该怎么罚你？你们战家最喜欢让人在雨中跪着，那就罚你跪在雨中吧。跪！傅九清，我究竟做了什么，让你一次次的羞辱我？你还有脸问？当年你抛下车祸重伤的我，扔下离婚协议书，又打掉了我们的孩子。什么打掉孩子？什么离婚协议？我没有，我只是留下一封信，告诉你我。老婆都已经7个月了，什么都掌权了，你是怎么忍心打掉他的？这男生，我恨不得杀了你，让你为我们的孩子赔罪。不是要卖酒吗？傅九清，你如今家人在侧，我受够了你的折磨。等凑齐小姐手术费，我就会彻底离开。哥，他就是你一直在找的人吧？因为害怕他离开，所以你才用保姆协议留住了他，是吗？我的事你不用操心。哥，他已经在雨中跪了2个小时了，再这样下去他会出事的。他杀死了我们的孩子，死不足惜。哥，他晕倒了。鬼生，去医院！佳佳，你恨我，我会休想！你必须留下来给我的孩子赎罪！快开车，去医院！医生，医生，快！医生，病人长期营养不良，如果高烧不退，会有生命危险，家属做好准备。傅九清，你活着为什么这么久不来找生生？你知不知道生生和孩子？别跟我提孩子，我的孩子被他活生生打掉了，他该死！你在胡说什么？你的孩子一直和生生生活在一起，你看，这就是生生和孩子的照片。温医生，小朋友吵着要找妈妈，找战小姐，我就带他过来了。他是我生生的孩子。爸爸，他是我和生生的孩子。爸爸，他要新婚了，不能让他知道儿子的存在，不能让他抢走。妈妈，他是不是我的孩子？他不是。可温宁说，他就是你给我生的儿子。他是我领养的孤儿。陈南生，你最好不要骗我。你若不信，可以去做 DNA 鉴定。为什么骗我？战家破产后，生生这几年过得太苦了，我以为我那样说你能善待他。我的孩子被他打掉，化成了一滩血水，你
觉得我会善待她？抓紧把病看好，柔儿还等着你这个保姆伺候。妈妈为什么要撒谎，还要给这个叔叔当保姆？难道叔叔是债主，他要抢我抵债？妈妈，我想回病房。好，让护士姐姐先送你过去。好的，妈妈。你敢领养孤儿，也要杀死我的孩子？我没有，你放开我！我亲眼所见，还想狡辩？傅九天，你怎么能这么对待生生？你知不知道，当年他得知你坠机出事后，为了找你，差点过劳而死。柔儿，好，我马上回来。生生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他身边也有别的女人，他会抢走小姐的。你给我帮我保密好。好，你去看看小姐，她被吓得不轻。好，妈妈，刚才那个叔叔是爸爸吗？不是，他只是长得像。那他是债主吗？不是，他是妈妈从前的一个朋友。可是他对妈妈好凶，妈妈，他会不会欺负你？不会，他只是看起来凶。学长，你还没下班吗？下班前来看看你和小姐，你的烧已经退了，明天可以出院了。好，谢谢你。为什么在我的眼前你是特地来接我出院的？刚好路过，上车。柔儿身子弱，她最近在吃中药，忌口的多，你要在她的饮食上多费心思。曾经五谷不分的大小姐，究竟经历了什么，才会落魄到如此地步？先生好。上哪儿了？你是在关心我？去拿医药箱。是。关心你，少自作多情。我是怕你的血弄脏厨房。我自己能清。别乱动，要是敢把血弄我衣服上，你赔不起。傅家清，要是你身边没有别的女人就好了，这样我就能告诉你我命有儿子。厨房不适合你，你去熨衣服吧。好。哥哥竟然在下厨，上一次他下厨还是我过生日的时候，是因为战小姐吗？准备吃饭了。好。战男生，柔儿小姐喊你去餐厅。好。来，吃菜。尝尝这个。战小姐，过来一起吃啊！不合规矩，您和副总慢用，我去把剩下的衣服熨完。不识好歹，别管他。他把对我的好都给了他人，爱情与我不过是镜花水月，一场梦罢了。等凑够小姐的手术费，我就离开。你怎么会在我的房间？别吵，我要睡觉。
给我起来！小姐，别吵妈妈，妈妈好困。那个孩子叫小姐，她会不会？帮我做个 DNA 亲子鉴定。秋秋，秋秋，我好想你，这么多年，你为什么不来找我？我总梦见花开，梦见你在找我。寻找失落的沙。男生留下一封离婚协议就走了，还打掉了孩子，他很后悔嫁给你这种穷小子。他抛弃了我，还杀死了我们的孩子，我绝对不要。秋秋，秋秋，秋秋，秋秋。你怎么会在我的床上？看清楚了，这是我的房间，我的床。昨晚你喝醉了，强闯我的房间，勾引我。不可能，我都没你房间钥匙。不知道哪个混账把你房间安排在我的隔壁。我喝醉了，不是故意走错房间的。我可以进来吗？他都已经有女朋友了，我怎么还有脸躺在他的床上？哥，这佛宫，我记得你当年在寺庙求了2尊，一尊给我，另一尊给了心爱的人。你手上的是战小姐的吧？是你把她安排在隔壁房间的？是，我替你着急。这个佛宫他至今都带着，说明他对你一定还有感情。当年的事，他或许真的有苦衷呢。无论是什么原因，都不是他打掉孩子的理由。哥，你还是查一下吧。是我，当年那个孩子已经7个月大了，但他亲手杀死了他，我无法原谅他。那等会儿下楼吃早餐吧。可以用早餐了。早上被你败了兴致，不吃了。你中午把午餐送到公司。你笨手笨脚的，以后厨房的事情不需要你插手。好。柔儿小姐，可以用早餐了。你是不是很爱他？我也爱他。这件事拿到钱给小姐手术就离开，你不能做小三。你想多了，我只是个家庭保姆，仅此而已。家庭保姆就没有追求爱的权利了吗？中午你去公司给我哥送饭。进。副总，我来给你送午餐。秋晴的女朋友很爱他，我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我必须死心。想着哪天若是吃不上饭了，就拿去卖掉。卖掉？也是，你连孩子都能打掉，何况是身外之物。
陈南生，你的骨气呢？你就那么爱干伺候人的活吗？保姆，我就是专门伺候人的。我疼吗？你在乎？副总，你应该很忙，我就不打扰你工作了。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副总，那孩子发烧了，温医生一直寸步不离的陪护，我没机会取到孩子基因样本。我亲自去一趟吧。喂，生生，小姐又发烧了，你赶紧来一趟吧。好，我马上过去。小姐，你一定要快快好起来，妈妈不能没有你。我是领养的吗？为什么会这么痛苦？难道他真的有什么苦衷？是我错怪他了吗？小姐，妈妈很快就能弄到钱给你做手术了，你一定要坚持住。等你康复，我们就离开这里，离开你爸爸。副总，江院长已经在等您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医院扩建的事，我答应了，但需要你帮个小忙。副总，您吩咐。帮我做一个 DNA 亲子鉴定，那孩子是你们医院患者。好，今天就给您安排。不能让他看见我。工作日跑出来偷懒，我想好了再编。妈妈很快就能弄到钱给你做手术了，你一定要坚持住。你能不能借我点钱？我急用钱。学长，你找我有事？温宁说小姐的情况不太好，手术费还没有凑齐，你还差多少？学长和我年他们刚买了婚房，我不能再跟他们借钱了。手术费已经差不多了，谢谢学长。宋医生，有台急诊手术需要你。生生，你有难处就说，我随时都在。好。要借多少？你答应了，我需要30万。可以，但我要收利息。附近有酒店，睡。小姐的手术不能再拖了，可是我不能对不起她的女朋友付酒清。你若是不想借，可以明确拒绝，我会自己想办法借钱，我不卖。怎么？我的钱没那个宋医生好借？学长至少不会羞辱我。还有，我的私事跟你无关。陈南生，你给我听好了，你杀死了我的孩子，是傅家的罪人。在你受罪之前，千万别连累其他无辜人，懂了吗？不要对我念和学长。当好你的保姆，他们便能相安无事。一起吃吧。就算再难，我也不能失去做人的底线。他女朋友这么好，我一定要跟他保持距离，绝不能越界。这不合规矩。就让他一起吃嘛。他让你做你就做。我知道你是谁，你是他前妻，昨晚你们还睡在一张床上了。柔儿，你今天话有点多，好好吃饭。哥哥，你干嘛让他误会我跟你的关系啊？哥哥，她是你的妹妹吗？副总，亲子鉴定出来了。哥，你怎么了？我有事出去一趟。你真的只是她妹妹吗？是啊，不然我为什么要帮你呢？原来傅柔只是九千的妹妹，那我要不要告诉九千真相？柔儿小姐，我找你哥有点事，你先慢用。詹小姐，听说你收养了个儿子，刚刚那份亲子鉴定，该不会是……怎么回事？
傅九清若是真的做了小姐的亲子鉴定，结果不应该会是这样。孩子的事情，我会跟他讲清楚。讲清楚？你儿子难道真的是？傅九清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不用管他，开车。是。傅九清，那份 DNA 亲子鉴定报告是不是你跟小姐的？傅九清，你听说好不好？那份亲子鉴定一定有问题，小姐她就是。不行，小姐是九清的儿子，我一定要告诉她真相。副总，战小姐好像真的有急事找你啊。她先前还摔了一跤，您看你要不要？不用管。江院长，约上没有？约好了，他已经在医院等您了。师傅，追上前面那辆车。好嘞。这么晚了，九清这么着急来医院干什么？问你啊，你有没有看到傅九清？我看到他去那边了，那边是院长办公室。生生，你是一路追过来的，发生了什么事儿啊？我误会他了，傅柔是他的妹妹，我跟他错过了5年，我不想再错过了，我要告诉他真相。好，快去吧，我下班了。战南生，九清是我的，当年我能拆散你，现在仍然你。九清，别伤害他，小姐是你儿子。生生，真的是你，我还以为看错了呢。芷若，你回国了？九清没跟你说吗？我们快要订婚了。订婚？是啊，我们女儿都3岁了呢，早就该回国结婚了。副总好帅啊，真羡慕他未婚妻。我听说副总未婚妻是江院长的外甥女，他们快要结婚了呢。恭喜！我看你有事要忙，刚好我舅舅找我有事，那改天再找你叙旧。好。小姐，像，太像了。像什么？太像您了。叔叔，谢谢你送我回病房，不然我就迷路了。你到底是怎么了？他又不是我儿子，我为什么会觉得他很可爱？我怎么会有这种想法？下次不能乱跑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叔叔，妈妈说你是她的朋友，你可不可以不要欺负妈妈？她很在乎你，常常对着你的照片落泪。落泪？因为你很像我的爸爸，但妈妈说他变成星星了。像我？你爸爸是谁？小姐，刚刚有没有摔伤？妈妈，我没事。叔叔是好人，是叔叔送我回来的，不然我就走丢了。是啊，我们女儿都3岁了，早就该回国结婚了。谢谢你，副总。副总，您这么着急见我，有事？九清，你怎么回国了？我听说你妹妹刚摔，在找合适的供体，我来试试。有戏了。江院长，你确定报告没有问题吗？舅舅，我马上就要回国了，您一定要帮我。
千万不能把真的鉴定结果给傅九七。副总，整个 DNA 实验过程我都全程参与了，不可能有问题。知道了。帮我照顾好他，有事电话联系。放心吧，温医生和宋医生已经嘱咐过我了。谢谢。我等了他这么多年，却等了他将要订婚、也有女儿的消息，真是讽刺。九清，我听说生生在你们家做保姆，你要不要带她一起回去？她只是保姆，你需要倒时差，我先送你回家。可是这么晚了，生生会不会不安全？不用管她。我跟傅九清终将曲终人散，我必须赶快筹钱给小姐做手术，早日离开。学长，您是刚下班？值了会儿班，上车，我送你。还有末班车，我坐公交很方便。太晚了，不安全。何况我顺路，上来吧。好。学长，谢谢你，拜拜。生生，你是我学妹，还是宁宁的好友，对我们不要那么见外。晚安。晚安。放开我！不借你钱，你就勾搭野男人，你们发展到哪一步了？睡了吗？学长是好人，你羞辱我可以，但请不要羞辱他。这么维护他，看样子他真的是你的姘头。傅九清，你太过分了！我不打女人，但你得罪了我，那就由你的学长替你受着。你要做什么？他的职业生涯到头了。他是温宁的未婚夫，满意了吗？你膝盖受伤了，我扶你。别碰我！我。傅九清，我从不欠你，若非被逼无奈，我不会做你家保姆，受辱至此。不能再这样下去。我来帮你。不需要。已经好了，你可以走了。做我的女人，这里的钱就都是你的。九清没跟你说吗？我们快要订婚了。做你的女人，以什么身份？情妇吗？做你的女人，以什么身份？情妇吗？九清，你还是无法原谅生生。可惜了。若非生生狠心，你们的孩子都已经5岁了。不能这么快就心软的原谅他，想做富太太，你配吗？无论是情妇还是富太太，我都不稀罕。父亲，还不走吗？李管事，那块木帮我卖了。詹小姐，一起吃吧。她是保姆，不是客人。我吃好了，下午我接你去医院检查。好。柔儿小姐，我上午有点事，可以请假吗？我的病恐怕治不好了，让我去看看木。可以。我正好也要出门，谢谢。怎么才10万？不是20万吗？你是二手木，能卖10万都不错了。
不会是哥哥的意向？傅小姐，您眼光真好，此墓地依山傍水，藏风聚气。之前的墓主是谁？叫战南生，最近他儿子住院了，所以才卖墓。他人呢？刚走。快追！现在有事，先去医院救牙姐，剩下的再想办法。哥，战南生贷款给你买了墓，他一定很爱你，你快去找他。你们在哪？他坐公交车离开了。他卖墓是为了给儿子治病，现在应该去医院了。好。小姐，妈妈今天交了手术押金，你很快就可以做手术了。妈妈，你养我一定很辛苦吧？要是爸爸还活着，你就不用那么辛苦。只要你好好的，妈妈做什么都不辛苦。妈妈，那个傅叔叔真的不是爸爸吗？不是的。可是他跟墓碑上的爸爸长得一模一样。对，他就是你的爸爸，但你不能跟他相认，知道吗？是吧？真的是，他真的是我儿子，是我错怪了你。妈妈，是吧？副总，有事儿？真是我儿子。九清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跟你妹妹配型成功了，听护士说你在这边，就来找你了。生生，我和九清有急事，晚点再来看你啊。你们忙。战南生，他是不是我儿子？九清，我们快过去吧，舅舅和专家都等着你聊配型的事呢。你不着急柔儿的病情了吗？九清，我听说小朋友是生生领养的孩子，他看着一点都不像你和生生，应该不是你们的孩子。走吧，去金院长办公室。好。真是，你敢跟我姐？我要让你身败名裂！妈妈，刚刚那个女人是爸爸的女朋友吗？你是担心爸爸抢走我，所以才不让我跟爸爸相认吗？爸爸他要结婚了，所以……可是妈妈，你养我太辛苦了，爸爸应该养我。小姐，妈妈不想失去你，知道吗？妈妈，我知道。小姐很渴望父爱，到底要不要告诉九清？九清，手术方案聊得很顺利，晚上我接风宴，你来，我给你介绍肝胆专家邵医生。好。把战南生儿子手术费缴了吧。好的，副总。早点回家，我有事找你。好。傅九清，孩子是你领养的，那墓地呢？柔儿说你给我修了墓，修墓是不是因为还爱着我？你呢？江竹儿是你的女朋友吗？你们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知错。傅九清，哥，江直若打电话让你去接风宴，他说邵医生已经到了。你收拾一下，带着病人跟我一起去。我的病我自己清楚，治疗意义不大。所以你就跑去墓地给自己买墓？你只是肝衰，又不是不能治。那好吧。生生，今晚是我接风宴，我帮你引荐舅舅，看看能不能免了你儿子的手术费。好，谢谢你。请出示邀请函。
这是我的，请。小姐，请出示您的邀请函。是江小姐邀请我来的，她还没来得及给我。你是今天第7个说是江小姐邀请来的。这里是高级会所，不是勾搭男人的夜店。去，赶紧滚！占男生那副狐媚样，却没有邀请函，肯定是来勾引男人的，真不要脸！天啊，那是富氏财团太子爷的车，真的是富家太子爷。天哪，副总好帅！听说他是江小姐的未婚夫，好羡慕。副总，您来了。怎么回事？这位小姐没有邀请函，她跟我一起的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她是您的女伴。小姐，您请。还不过来？谢谢你帮我接吻。副总不是江小姐的未婚夫吗？怎么带那个狐妹子进去？不知道，我们也快进去吧。副总，江院长和邵医生在包厢，我领您过去。既然芷若也邀请了你，那就好好放松，我忙完来找你。任南生，你凭什么让九卿一直爱你？等你身败名裂后，看他还爱不爱你。展南生，你这个臭婊子，勾引我老公，你还有脸来？依据刑法第246条，捏造虚假事实破坏别人名誉，情节严重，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。你想坐牢吗？生生是我朋友，不是你说的那种。江小姐，真的不是我惹事，是展南生他真的勾引我老公。你有什么证据？你要是提供不了证据，我就报警抓你。我老公说他屁股上有一颗痣，一亲就会变红。肯定是说说，什么样的痣？方的还是圆的？大的还是小的？在左边还是右边？我哪知道？跟你有一腿的又不是我。他不知道，我知道，因为我也是他的裙下之臣。莫西城，我就算虎落平阳被犬欺，也不会勾搭你这种垃圾。战南生，当了婊子还立牌坊？你右屁股上有一颗红痣，你想证明清白，有本事就脱给大家看啊！是啊，脱吧，战小姐。生生怎么可能是你们说的那种人？你们不要惹事。江小姐，也就你心地善良，跟他做朋友，小心他勾引你未婚夫。就是，要不然莫少干嘛那样说？听说他在夜店不仅卖酒，还卖身呢。也就我心软，可怜她一个女人带着孩子不容易，所以才招了他的迷魂道。生生，你跟莫少真的在一起了吗？从来没有，看样子就是一场误会。大家看在我的面子上，还是散了吧。不可能是误会，他最不要脸了。他儿子是老男人的野种，他屁股上就是有痣。羞辱我可以，羞辱我儿子不行。生生，有话好好说，怎么还动手了呢？他儿子是野种，他是婊子，心虚了。战南生，你们各说各的，我们听得云里雾里的。要不然你就委屈一下，脱给我们看了，以证清白呗。就怕脱了也是丢人现眼。不是，我儿子不是野种，他有父亲，他父亲是……好嘛，不是想证明清白？来，我帮你脱。别碰我！人渣！老子给你脸了！妈的，谁敢打老子？
我儿子不是叶琛，他不是。他不是。不是说副总是江小姐的未婚夫吗？要我看，这男生才是副总的心头爱吧？嘘，你们小点声，江小姐脸都绿了。不这样啊！我的人也敢碰？副总，我没有，我就是嘴贱，调戏他几句。给你一次赎罪的机会，跪下求他原谅。算了，我想回去了。乖，等教训完这帮畜生再回去。我不想把事情闹大。刚刚都有谁造谣，又都有谁喊着要脱他衣服？你们主动认错，我姑且可以宽恕，但若不识好歹，那就别怪我报复。张小姐，对不起，我不该嘴贱羞辱你，请你原谅。嘴贱打嘴，打到他满意为止。张小姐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不好，我不该听信谣言，诬陷您勾引我老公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张小姐，请你原谅我们吧。生生，对不起，都怪我没能及时阻止他们。确实有煽风点火的嫌疑。你是故意的，你是故意的。九清，以我跟你的关系，我会害生生吗？或许我错怪你了，生生，我本来好意相邀，是为了让你见舅舅，让他免去你儿子医药费的，都怪我把事情搞砸了。无论是江家还是傅家，你们都招惹不起。今晚的事可大可小，你们懂吗？生生，他们已经道歉，知道错了，事情若是闹大，不太好收场。你看，算了，差不多了。九清，我带生生去换件干净衣服。不用，帮我跟江院长跟邵医生打声招呼，我有事先走。九清这么护我，是因为还爱着我，可大多故事结果总是花开两朵，天各一方。你当众抱着我，就不怕江芷若吃醋吗？跟他有什么关系？她不是你女朋友吗？谁跟你说的？搞半天，战小姐才是副总的真爱，吓死我了！还好我刚刚没有落井下石羞辱她。嘘，小点声！你看江小姐那脸色多难看啊！江芷若，你差点害死老子！是啊，芷若，你跟副总到底有没有订婚啊？当然，我们很快就会结婚。那他为什么护着战南生还亲他，却一点面子都不给你？都给我滚！战南生，我要让你不得好死！江芷若不是你女朋友，你那么护我，是因为还爱着我吗？你呢？你对我还有感情吗？如果你对我还有感情，我就给你一次求跟我复合的机会。是啊，我们女儿都3岁了呢，早就该回国结婚了。还不知道她有没有女儿，我要调查清楚。我考虑考虑。你的手怎么受伤了？没事，小伤。去医院处理一下吧。也行，正好要去医院接柔儿。柔儿小姐怎么了？她突发肠胃不适，在医院吊水。难怪她没有去宴会。柔儿，好，我马上过去。你去陪你妹妹吧，我去看小姐。如果她还爱我，可以接受她收养的孩子。也许我们以后会有属于自己的孩子。生生，我正要去找你。小锦手术费已经缴清了，可以商量手术方案的事了。缴清了？我只交了10万押金。是，副总下午让人缴的。你怎么没有跟我说？
你先去看小景吧，你跟我去儿童病房找你。文宁，你说我该告诉他吗？为了小姐，你应该争取。可是江芷若说他们有一个3岁女儿，谁知道真假？再说了，他女儿需要父亲，难道小景就不需要了吗？我来了，没事了，别怕。既然杨强也中，也深入去，那我会查清他们有没有女儿。如果没有，我会跟他复合。行，你自己决定就好。我们来聊聊小景手术的事。好。叔叔，你的手怎么受伤了？疼不疼？小伤，没事。我帮你呼一呼，呼一呼就不痛了。你妈妈把你养得很好，你是个好孩子。叔叔，我妈妈藏了很多你的照片，她很爱你，你可不可以对她好一点？她爱我吗？如果她还爱我，我们是不是还有机会？九卿为了护我受伤，而他们父子相处的又那么好，我应该为小景争取。九卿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有话跟你说。九卿，妈妈，你看，这是叔叔送我的。你说谢谢了没有？当然，叔叔还夸我是个好孩子呢。别忘记心底深处有今晚谢谢你。谢我什么？谢谢你帮我解围，也谢谢你给小景交了手术费。请用嘴巴谢。我没有儿子，认你做干儿子好不好？我认他做干儿子，对他视若己出，给他安排最好的医生和治疗条件，你不愿意？我没有不愿意，我是想告诉你，小景她其实……妈妈，我愿意，这样你就不用那么辛苦了。妈妈，我喜欢傅叔叔，他身上很温暖。如果没有不愿意，那我给你个机会跟我在一起，你要不要？江芷若说，你们已经有女儿了。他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？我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更不可能有女儿。我愿意跟你在一起。我只给你这一次机会，你最好给我好好珍惜。九卿，我有话跟你说，小景其实就是你。九卿，出事了！什么事？舅舅看了你妹妹最新检查报告，数据异常，我们赶紧过去吧。好，等会让唐宋先送你回家。好。你的意思要尽早做手术？傅小姐病情恶化，腹水严重，活体肝脏移植越早，希望越大。傅总，芷若随时都可以捐肝救你妹妹，但我和她父母希望你能娶她。威胁我？威胁我？九卿，救你妹妹，我是心甘情愿的。舅舅，你怎么能提出这种要求？傅总，我膝下无子，只有芷若这一个晚辈，我将她视若己出。她身体弱，活体移植风险高，我必须要为她做打算。我不会娶。傅九卿根本油盐不进，你的傅太太之位恐怕要落空了。凤柔今晚不是办住院了吗？你偷偷给她用点什么药，造成她快死的假象，我就不信傅九卿不答应。配型的事继续寻找。副总，华夏移植配型库汇集全国捐献者信息，或许还有希望。抓紧。你妹妹到底得的什么病？不用你操心，去休息吧。
너에게 다가갈게. 我想帮你，让我靠一会儿就是帮我。好。小锦的手术时间确定好了吗？明天上午9点。到时候我陪你一起。嗯。我想一个人待一会儿，你早点留意了。好。傅柔病得很重吗？要是能帮到他就好了。妈妈，爸爸，等我手术好了，我们一家3口就永远在一起。你叫什么？爸爸呀，干爸也是爸爸呀。虽然你不是我的儿子，但我会将你视若己出。好，爸爸和妈妈等你出来。九清，小锦她是你。九清，小锦她是你的。九清，不好了，你妹妹呕血了。邵医生说呕血是临床危机状况。走。小锦这边有我，你快去看你妹妹。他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，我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更不可能有女儿。看来当年的误会，应该是江芷若所为。手术顺利吗？做的微创很顺利，不过需要在监护室观察2天，1周后可以出院。好。傅总，你妹妹的情况真的不能再拖了。除了娶江芷若，其他条件都。父母之爱子，则为计深远。芷若什么都不缺，就缺一个依靠，这是我跟他父母唯一的条件。你呢？也是这个态度。九清，我在你的眼里就是这种落井下石的人吗？当年生生打掉孩子抛弃你，你在赶飞机去找他的路上发生重大车祸，是我在病床前不离不弃照顾你，你就这么想我吗？生生，你在哪儿？我现在就去找你！不要离开我，我不同意。九清，去机场，我要去找他，我一定要去找他。我考虑考虑。傅总，听说你在认祖归宗回到傅家以前，是你妹妹打工赚钱供你读书。你忍心看着他香消玉殒吗？条件我答应。什么时候能手术？等你跟芷若完成结婚仪式。生生，我跟九清很快就要结婚了，到时候你来观礼啊。你们根本就没有女儿，我不信他会娶你。重要吗？重要的是，她现在是我的。当年的事，是不是你？生生，你该不会觉得他还爱着你吧？半年前我拒绝了他的求婚，所以他才找你刺激。你只是我们 play 的一环，听明白了吗？我不能相信他的话，我要亲自问九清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卡里面有1000万，是副总对你和孩子的心意，但你不能再留下来。他跟江芷说真的要结婚。
我跟江芷若很快就会结婚，等小景出院，你们就离开吧。那我呢？于你而言，我算什么？唐宋，让他走。张小姐，银行卡你还没有拿。不用了，不期待就不会有伤害。我跟他之间就到此为止吧。妈妈，爸爸真的不要我们了吗？我们真的要去机场吗？爸爸他要结婚了，我们不能再打扰他。战小姐，我哥他是为了救我，不得已才答应跟江芷若结婚的。什么意思啊？我肝衰，需要活体移植才能致命。江芷若跟我配型成功了。战小姐，您跟富士千金妇柔配型十分成功。如果您还有意向捐赠，我们华夏机构将会给您10万奖金。您之前不是说缺钱吗？您看，你们会不会弄错了？据说配型成功的是江芷若小姐。我们不可能弄错，大数据显示，只有您跟傅小姐配型成功了。江芷若就是个骗子，我哥今天跟她举行婚礼，你快去阻拦。你帮我把小景交给温宁照顾好。好，你快去阻拦他们。好。今天是江小姐跟傅总的结婚宴，这男生不会来吧？他来干什么？来丢人现眼吗？他就是个3，是江小姐和傅总 play 的一环。我可听说了，战南生那个小3已经被傅总从别墅给赶走了呢。不要脸的3，活该被。江小姐，你好漂亮啊！是啊，江小姐，你今天真美。江小姐，你跟傅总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，战南生那个贱人跟你比差远了。无论怎么样，生生他都是我的朋友，你们不要那么说他。今天是江小姐订婚大喜，我们就不要提战南生那个贱人，晦气。就是别提他。战南生真不要脸，他竟然真敢来。生生，我还以为你不会来呢。你结婚大喜，我怎能不来？生生，你从小就爱跟我抢，但九卿是我的未婚夫，你能不能有点廉耻，不要跟我抢？抢？他是你的未婚夫，那我是谁？战南生，我劝你要点脸吧，当小三还这么拽。就是，副总马上就要到了，我劝你赶紧滚，否则被副总扫地出门，那就不好看了。生生，我知道你也喜欢九卿，但九卿已经明确拒绝过你了，你能不能不要再纠缠了？你跟这种人废什么话？要是我，早就让保镖把他给轰出去了。对，保镖，快来，把这不要脸的轰走！究竟谁无耻，谁是三啊？天哪，他跟副总什么时候结的婚啊？是啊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？战南生，你为了跟我抢九卿，竟然连结婚证都造假！保镖，抓住他！你干什么？你怎么来了？你妹妹什么都告诉我。你不该来。唐宋，送她回去。是，府上。你不能跟她结婚。别闹。九卿，仪式马上就要开始了，等仪式结束，我就陪你去医院。邵医生还在华夏移植配型库给我打电话了，他们说，大数据显示，只有我跟傅柔配型是成功的，所以你一直在欺骗傅九卿。我没有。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1个月前，我为了给小锦凑手术费，就去了华夏移植配型库，做了相关数据录入。因为若是配型成功，
你就能获得一笔差价。江芷若真不要脸，副总跟战南生都结婚了，他还不择手段的抢，就是做小三不要脸，真相难看，我们都被他给骗了。不，他们已经离婚了，我不是小三。江芷若，你究竟背着我干了多少恶毒的事？舅舅，我跟傅柔的配型是真的，我没有骗你。华夏机构跟舅舅医院的数据并不相同，你要相信我。回了学校，我不会娶你，好自为之。九清，你不能抛下我！别再找我烦。我想要的女人，从来都没有变过。你这些年一直都在等我吗？副总，傅小姐又有血了。若儿病情恶化，我们去医院。好。江芷若，原来你才是小三，真不要脸！走，我们不要跟这种垃圾来往。呸！战南生、傅九清，让你们跟我一样痛不欲生，我要杀了你们的儿子！我可以活体一直救他，他会平安的。莎莎，谢谢你，我不应该这么多年都不来找你。当年战家破产，债台高筑，我爸被人打伤，我不得已才离开了。学长，听说你之前是傅柔的主治医生，是出了什么事儿吗？傅小姐的报告有问题。什么意思？肝衰患者禁用抗凝治疗，但她的报告显示近期频繁使用肝素，所以有人谋害傅小姐。无论是谁，我都要把她救出来。我怀疑这件事跟江芷若和江院长有关。可恶！我们报警吧。好。芷若，你快出国吧，副总已经开始怀疑我们了。不，我不走，我要留下来，让傅九清和战南生这对狗男女下地狱。舅舅，我得不到的就会。梁建国，你涉嫌故意伤害罪、非法行医罪、滥用职权罪，你被逮捕了。小杂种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让你一个人孤单上路。很快，你的妈妈就会来陪你了。学长说，你妹妹只要能熬过今晚，她就会没事。辛苦你了，你快去温妮那儿接小景吧，没办法登记了。好。温妮儿，快醒醒，小姐呢？快救小姐！她被江芷若那个疯女人迷昏带走了。江芷若，你的目标是我，你想我怎样我都答应。但求你不要伤害孩子。好，我保证不报警。你把地址给我，我现在就过去。莎莎，江芷若已经疯了，你不能一个人去。你现在就过来找我，听清楚，你敢报警，我就烧死你儿子。我再说一次，你敢报警，我就烧死你儿子。你怎么了？江芷若绑架了小姐，她要烧死生生和小姐，你快去救她吧。战南生，小姐虽然不是我的亲生儿子，但我也不许你没有任何的闪失。小姐呢？放了小姐，我任由你处置。想见她？好啊，把这个喝了。这是什么？死很容易，但我要让你死的身败名裂。喝完它，我就让你见得别人。小姐，小姐，我就喝。贱人，你没有跟我讨价还价的余地。喝，否则我烧死他！可以放了我儿子吗？急什么？傅九清不是爱你吗？你说你被男人搞烂了，他
还会爱你吗？江芷若，你羞辱我可以，但放了我儿子！你可一定要好好满足战小姐。妈妈，我们会不会死？爸爸怎么还不来救我们？小姐，有妈妈在，别怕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玩个游戏，你在心里从1数到1000，我们就能回家了。好的，妈妈。战南生，你都死到临头了还嘴硬。5年前说我留下离婚协议，打掉孩子，抛弃傅九清，是你做的吧？不仅如此，你儿子的 DNA 报告也是我搞的鬼。你终于承认了，可惜你费尽心机，也只能换来他的厌恶。而他删我，你个贱人，我杀了你！快救小姐！傅九清，别过来，否则我捅死他！爸爸救我！小心机油！江芷若，你别乱来！傅九清，你对我难道就没有一丁点的爱意吗？从始至终，我爱的人只有战南生，对你只有厌恶。不可能！傅九清，别过，否则我杀了他！不说。师生，一切都是江芷若搞的鬼。当年战家破产，我爸被打伤，我不得已才留下信让你等我。但江芷若却伪造离婚协议骗了你，也是他偷换了 DNA 结果，小姐就是你的亲生儿子。小姐，他真的是我儿子。是我们的儿子。生生，对不起，是我错怪了你。生生，快来人，去医院！爸爸妈妈会不会有事？不会，爸爸跟你保证。你有没有受伤？有没有被吓到？小景很勇敢，没有被吓到，也没有受伤。好孩子。你叫什么名字？爸爸妈妈说我的名字是出自怀瑾握鱼的典故，所以我叫傅怀瑾。九清，宝宝还有2个月就出生了，我们给宝宝取个名字吧。如果是男孩，就叫怀瑾；女孩就叫怀瑜，取自怀瑾握鱼这个典故，寓意美好、珍贵。对不起，都是爸爸不好，是爸爸没有早点认出你，是爸爸来晚了，爸爸对不起你们。爸爸，你的手痛不痛？爸爸看到你高兴，爸爸不痛。生生，怎么样了？妈妈怎么样了？已经没事了，就是药效没有过，人还没有醒。辛苦。江芷若，如果不是你，我跟生生就不会被活活拆散5年。我要让你为此付出惨痛代价。你先送小景回家，我去趟派出所。好的，副总。九清，当年你车祸，我在你病床前照顾你半年之久，你是不是顾念旧情来保释我？做梦！听清楚了，我会让你将牢底坐穿，死也只能烂在监狱里。生生，5年前我们因为误会整整错过5年，这些年你独自承受压力和痛苦，抚养我们的儿子，
给我个弥补你的机会，再嫁我一次，好不好？ Remember, love you, I love you。 我来了，没事。从始至终，我爱的人只有战南生，对你只有厌恶。好。哇，妈妈答应求婚了，小锦终于有家有爸爸妈妈了。 去给爸爸妈妈送婚戒。好的，小姑。两位新人，请你们深情的凝望着对方，请新郎新娘交换戒指。爸爸妈妈，戒指在这里。傅太太，终于等到你。傅先生，往后朝朝暮暮，我们来日方长。请新郎吻新娘，礼成。